说话，如果看东西用嘴巴，如果乌龟不在地上爬，如果树里没童话，如果池塘不长蛀牙，如果有了长眉，有了木马，如果衣服马脚没有发，如果夏天的雨变成花，如果我们就是你我他，那就跟我走吧，那就跟我走吧，那就跟我走吧，回家，回家。